请咱做伙来共读上帝的话。今日的经文是记载伫旧约圣经民数记13章第17到33节。旧约圣经民数记13章第17到33节。白话字圣经是第157页，其他版本请看荧幕。来共读上帝的话。摩西找因去偷看迦南地，对因讲：恁对一个南方上去，刷爬上因的山，看迄个地怎样？其中所徛的百姓是强是弱，是少也是多？所徛起的地是甚物款？是好也是歹？所徛的所在，甚物款是营盘，也是坚固的城？搁看迄个地土怎样？是肥也是瘦？迄中间有树木也无，恁着好胆将迄所在的果子带过来。是迄时拄好是葡萄起头熟的时，恁就去偷看迄个地，对顺的旷野到入合，到入哈马的路口，因对南方上去，到希伯伦，伫遐有阿那族的人，阿希曼、士师、达麦，希伯城起造比埃及的索安城较早7年。因到以斯国的山谷，对遐草葡萄树一枝，顶面有一耙葡萄，两人用管仔管伊，搁带赶下流，甲无法过来，因为以色列人对遐草一耙的葡萄，对迄所在才号做以斯国的山谷。因偷看迄个地42日久，才倒来到巴南的旷野的加迪斯，见摩西、阿伦以及以色列的会众，回复因，甲全会，搁用迄所在的果子互因看，搁甲因讲：阮到你所找阮去的地，果然是老年甲蜜的地。这就是迄所在的果子，总是迄所在的百姓勇壮，城也坚固宽大。阮伫遐也看见阿那族、阿玛利人伫南方，赫人、亚布斯人、阿摩利人伫山地，迦南人伫海边，甲约旦的河边。加勒伫摩西的面前安慰百姓讲：咱着立刻上去，来得到迄所在。咱有够额的力，会较赢因。独遐会甲伊上去的人讲：咱袂话上去攻击遐的百姓，因为因比咱较勇壮。因遐的人论所偷看的地，对以色列人报歹消息。讲，阮所经过偷看的地，是吞食遐个徛伫的百姓的地。阮伫遐所看见的百姓，拢真大汉。阮伫遐看见阿兰族人，就是大汉人，因是大汉人的后裔。照阮看，家己亲像草莓；照因看，阮也是安尼。以上。即时，咱要请本堂的尤伯宏主任牧师来讲道，讲道的题目是信心的眼界。请咱同心来祈祷。亲爱的主，求你来开阮属灵的目睭，用信心看见你的应允，用信心领受你的恩典。互阮明白你的教示，
只要安尼去行，愿拢成做稳定的好的，同心祈祷，靠耶稣基督性命，阿门。因为兄弟大家平安，感谢主，互咱伫新的一年，牧师也用头一遍的这个讲道，甲咱三甲来分享。伫即个月，咱的讲道的主题是对信心，伫这来看见上帝的应允哦。所以即个月会讲到信心，信心会开咱的眼界啊。咱毋捌出国的也手一来，毋捌出国，无几个吼，请放个。即马大家吼，拢较不比以早吼，拢较会当出国看吼。你知影早期若要出国无简单，所以常常有人讲，哇，我安尼出国吼，开我的眼界。人安尼就是无相款，无相款安尼吼。去年9月，我带牧师娘，有带丈人丈母做伙去欧洲，做伙去瑞士。我会记我的丈人咧讲，哇，来到这个少女峰少女峰，伊感觉真有价值，看见迄个无相款的这就是开咱的眼界，看见迄个毋捌看见的无相款。有的人伊出国来游学，也是留学伊伫遐所学习的，可能甲台湾内底教育无相款，所以常常因会讲起讲，哇，这实在是开我的眼界。咱看见无相款的，感觉讲足不可思议这要成就是足无简单的。哎呀，这个病痛哪会得到医治？你会感觉真正奇妙，开咱的眼界所以这个眼界真要紧。为什么？眼界决定咱的未来境界你决定你未来的世界。我讲一遍你的信心的眼界决定你未来的境界，你未来的世界。所以咱要对咱的目睭来看，还是用什么款的目睭来看这个圣经？用什么款的态度？咱做伙来领受照一个图咱来看觅这内底是一支锤啊，一支棍啊，是2支棍啊，是3支棍啊？来，恁看，对恁的角度伫遐看，这是几支？2支、3支，个1支。有的讲1支、2支、3支，对吧？1支、2支、3支，到底是几支？只有1支。这是因为光的折射，所以互咱感觉可能2支还是3支。所以对你的角度伫这来看有啥物无相款的这个答案结果咱来看这个图你看到啥2个人，2个什么人？2个什么人？2老大人，对不？还有无？还有一个人举吉他，对不？伊的目白，伊的鼻啊，伊的嘴伊的下颌，遐就一个人，对不？迄边呢？嘛是一个人，可能咧唱歌伊咧弹琴咧唱歌，还有无？迄耳仔内底啥？美女，你看到的是美女，对无？所以对你的目睭来看，有人看无相款嘛？2个年长的，中哪会阁出现2个？耳孔阁出现一个，所以。咱看伫无相款的角度图片内底你有看到啥物？看到无共的无相的，你看到可能只有一部分。
有的人，我安尼角度看，我迄个角度看，会看见无相款的情景，无相款的图片。你看到即个，伊是顺时钟啊，顺时针，也是逆时针。是顺时钟，还是一个时钟？这是同一个人诶。总是你对你的角度看，可能是本来就安尼说啊，正说安尼，小可个目染一个倒冰说，对无？好无？有看到倒冰说无？恁看的甲我看拢无共。是啊，就是每一个人透过无相款的角度，看去啥物无相款的结果。咱看无相的无相的即个面相咱看无相的面相，咱有看到啥物有当时对你徛的角度对你所成就的位置你看见的是无相款，你看见的面相可能是害你看见的是惨你看见的是赞袂歹所以兄弟姊妹，咱对目睭来看这个世界的时阵常常有无相款的结果咱看摩西，伊带以色列百姓出来吉，因久长伫旷野的过程中间拢看到啥？拢看到啥？看到沙漠，看到石头啦，看到啥？无水，有啦沙漠，阁有啥物树做叶树，做啥？约柜，对无？即个作后生咧，我看差不多拢是看到迄款的做叶树、造荚木过来要互因看无共款的，上帝讲：摩西，派12个探派12个来，你甲选出来。拢选啥物人？你若去看伫民数记13章第1节、第2节，我上帝甲摩西讲：你去拣啥物款的人？12个探来入去到伫迦南地伫遮来看来了解。恁知影拣啥物款的人无？领袖，每一组的领袖、族长遮拢是精英遮拢是安怎？人才。好，参照来，拢拣遮长老、区长、小组长，来派因去到伫即个迦南地伫遮来，讲用偷看的啦看卖了解。所以到底要看啥物？要收集情报。上帝已经早就甲因讲讲因以后要进入，所以要先收集啥？遐个百姓用软弱济少，去看卖小了解者第二个，遐个地理环境、气候有适合无？无适合嘛因经过沙漠、旷野所看到，甲入去会通互因看到啥？应允的地。上帝讲应允的，应允内底到底有啥物过来要安怎伫遮来防守所以因对南地你知出来吉是对伊的南部南地对下骹遮起哩一直往北。你若对即个南部遮一直看拢是安尼。较芳、较土粉、石头，无啥物树木，一直往北，一直到伫加利利，一直到伫迄个该萨利亚菲律宾，沿路有机会明年应该有机会咱来看卖
沿路一直去哩，就愈来愈青翠，愈来愈侪遮的树木，愈来愈侪遮的葡萄，遮的果子。哦，所以因爱对迄个爬起个山，然后看讲要安怎讲，要安怎守。再来，咱来看，土地是毋是有肥无啦？你若迄散屁屁的吼，去遐有价值无？无价值嘛，无采工，对无？所以伫遮摩西毋是无策略的吼，所以差派遮精英、遮人才、遮领袖，遮领袖应该较有信心嘛。信心毋但会当带部队、带遮的百姓来向前，进而到伫应允的内底。总是咱来看讲圣经内底咧讲回报转来啊，那像迄过去讲报，报啥？报好消息啦，歹消息。咱先看10个人数较济嘛，逐个拢共同嘛，对无？少数服从多数，对无？我讲伫遮毋对，伫遮若少数服从多数，少数服从多数怎啊袂得去应允的迦南地？所以伫遮要安怎用上帝的角度眼光来看？总是咱来看对人的眼光伫遮看，看到三个袂，啥物叫三个袂？无简单啦，无容易啦。因敢若看到啥物困难？上帝要叫伊看啥？遐个环境，是毋是有物产丰富啊？上帝已经将这难度互因看总是遮个10个拢领袖的，总是因眼中看，只是看到遐个困难，看到遐百姓高墙大汉，袂记哩上帝会应允稳定。所以伫申命记第1章21节到23节，上款记载，甲今仔所看到这民数记13章的经文伫遮咱看伊讲看，耶和华恁的上帝已经将迄个地摆列伫你面前已经摆互恁看啦。叫咱着安怎？第3项遐讲上帝所对你讲的，上去来得到伊，你着爱去，然后伫遐要得到，莫惊，无得惊，无得论。所以伫遮咱看讲，上帝已经互因有一个难度，一个未来，恁着爱去。上帝讲爱去，总是人人后来讲啥？毋爱去所以摩西找因去偷看，是要互因知影讲，上帝所想事的是遐尼好，遐尼水。总是咱看讲，遮10个人，遮10个领袖。因一直看去啥物？对敌伤强，即阿拉伯伤强啦，城伤坚固啦。咱拢是天都大大，若要走，就赶紧迁徙嘛。因即个厝遐坚固，你要甲讲哪有可能？对无？后壁咱看因进入到伫迦南地，开始要攻耶利哥城，嘛是上款啊，对无？坚固啊！墙遐悬，要哪有法度伫遮来攻破？无法度啦，无可能。也是种有当时咱拄着一寡遮个事的时，你是毋是一个就讲无可能？有无？咱有当时若信心软弱的时阵拢安怎？无可能。即若照咱想的无可能啦因百姓伫遐来报的是歹消息，负面的，这叫做无属上帝的思想啦。所以咱有一寡遮的言语讲出来，是毋是属伫上帝？伫上帝内底有写无可能无？恁看上帝话内底有写无可能无？伫上帝无迄个无可能的啦。甲你的边仔讲，上帝无可能的代志啊！所以咱看伊讲这个10个领袖，因感觉讲惊吓，
大汉人啊，咱看是啥？草蜢吼，咱嘛听过草蜢人加工啊，尔啊，这是草蜢要人巨人啊，大汉人啊，哦，骹嘛落就落死啊，对无？落就落死啊，对无？所以哪有可能？因一看呀，高墙大，好亲像大笔看到歌利亚，以色列人看到歌利亚相款，拢惊嘛，内心惊呀。这一看，一个反应就无可能。老师，这个款代志无可能成就嘛？如果你的心来讲无可能，就无可能嘛。哦，我华语礼拜我嘛用一个伫旧年我拄着的，进前要来遮的时阵吼，伫迄边咧办104周年嘛。104周年用一个布道会，就是无对外啦，吼，无对外讲来参加阮的庆典吼。伫礼拜下晡，伫礼拜早起，阮就选择一个餐厅，哦，为什么要选餐厅？为什么？毋是啦，教会坐袂落啦，所以看的就无共款啦。要食饭吼，有啊后壁有食饭啦吼。总之我看的是啥物，都无。坐无够啊！哦，我吼，大家有一个目标咯，无道友爱布道会招100个，好唔好？啊，毋是恁啦，恁咧印啥？我咧问遐会众啦吼。哦，你知影？你开会中间有长老啦，牧师100个，无可能，像讲无可能。我是无遐歹啦。讲，你搁讲一遍。我做长老人遐尔无信心哦，搁讲一遍来听看卖，无试看卖啊。哦，你说嘛，迄款的信心有人咱直觉、直接的反应就无可能100个，即较早毋捌安尼嘛，对无？较早毋捌安尼。讲咱试看卖，咱做领袖要有信心。你领袖若无信心。下骹遮哦，其他会友敢有信心？遮族民敢有信心？对毋对？哦，好啦，无试看卖。了问会友，有可能无？哦，足侪人举手呢。哦，当时会友比中介信心较大，你知影吼？哦，甲你边仔讲，就是咧讲你啦。你的信心较大。呀。你知我伫餐厅办几道无？62道。62道大细汉嘛，哦，无道友来116个。感谢主吼！拄我开始若讲无可能，那安尼迄个目标就无可能达成啦。哦，但是上帝伫伊内底无恶正的事，所以对整个的这礼拜过程中间。遮的无道的兄弟，因拢感受到上帝的同在。所以兄弟姊妹，当时咱看到迄个数据，哇，财务部长哦，牧师，咱要有信心，对无？了定了。哦，今年伊编的预算吼，是可能超过去嘛吼。总是我讲，咱。同心合意就可能达到迄个预算，达到迄个目标，达到迄个时间。阿妹嘛，我阿妹爱奉献啊，要11啦，要11啦，吼哦，牧师讲到做到，哦，牧师带头，哦，带咱经历好唔好？你毋捌经历，你就毋知影讲上帝永远是遐尔水。上帝应允伫耶稣基督内底拢是实在的，所以兄弟姊妹，咱毋通看外表，迄个数字遐大，遐人数要遐济，无啥可能。所以我讲，遐人就是安尼，看互因有一个难度啊，有一个境地啊，总是后壁佫讲，好啦，不过吼，总是吼，咱拢常常伫后壁吼。都好啊！吼，后壁佫不过吼，遐百姓遐勇咧，遐困难遐大咧，迄个城遐坚固，要安怎攻破？
你了解上帝若要互咱进入，伊自然就有迄个方法。亚里搁写几年？搁想一遍。啊？几年？几年？到底要写几年？前6天，一天写几年？1年嘛吼，啊6天就写6年嘛。啊第7天写几年？安尼加起来几年？啊有倒无？倒啊，对无？写甲画咧，怎倒去啊？哦，阮去亚里哥有看迄城，即马就变做啥？毋是废墟人古迹。所以看的无相款哦，对无？咱看是古迹呢，对无？啊，咱看变废墟啊！吼，你看的眼光无相，所表达出来、所领受的结果就无相，敢是？毋通阁重视啊！好，咱好胆上去啦，吼，毋通讲莫去啦，吼。所以咱看讲，因伫因的生命内底，因的眼光内底无简单啦，困难，吼。啊，伫遮呢，无可能，这拢是无属上帝的思想哦。第三个讲啊，无相信啦，为什么？上帝就讲你去哩，我要互恁有应允，应允的地拢要赏赐互恁啦。总是因报歹消息啦，毋通，这若去稳死，对无？连要摕石头点啥物人？点啥物人？家里甲啥？毋是我啦吼，迄是古早迄个约书亚吼，毋是安尼啦。所以你也看讲，报歹消息无难听，咱拢讲常讲负面的对无？有诶，莫听牧师的，莫听部长的，莫听啥物的，哦，咱若安尼会死，哦，咱若安尼无未来，无生命，毋是安尼嘛？上帝已经甲你讲啊，讲迄个拿道恁看吼。连面咱会看迄个荣耀的一个情景吼，伊安尼看着我身上臭美啦，看着讲因会甲咱食啦，伊会甲咱吞大，咱无法度吼。所以信心是互咱对上帝的角度来看清逐项的事实。你看是古迹有价值，我也看是破烂的废墟。两个价值都无相款，上帝的意念吼，咱做下念来。耶和华讲，我的念头毋是恁的念头，恁的路毋是我的路，因为天怎样较悬地，安尼我的路较悬恁的路，我的念头较悬恁的念头。哦，所以你是看到你的路，你的意思。也是看到上帝路、上帝的心意。来，做伙来。兼耶和华有做袂来的事吗？到期明年这时，我要过来你遮，撒拉要生一个囝。创世纪18章14节安尼讲，得甲送讲，甲撒拉甲阿伯兰讲嘛。人看有可能无？无可能啦。无月事啊，袂生啊嘛，总是上帝安怎？我是互无变做有的上帝，伫我无迄个无可能做袂到的代志。所以了后有真侪人因为信心经历迄个无可能，变成最有可能。哦，咱看讲伫即个因直接进到伫边界中间嘛是爱靠着上帝引带，才会通进入。来，这是十个哦，大多数看到的哦。总是咱来看另外2个探啊，因看到头前看到3步哦，就是卖。这2个少数看到3个荣耀的荣吼。头一个是荣耀的情景。来，这看到这图片啥？一啥？一拍，咱想象哦，一拍就捏起来就好啊咧，对无？葡萄啊，你捌买过葡萄无？
啊无较大拍嘛安尼咯。咱就感觉哦，啊这葡萄哪会遐大粒遐水？哇！你也想讲，若安尼一拍啊用脆的，咱是用慢的用压的嘛？伊讲圣经讲，伊讲用脆的，啊一拍葡萄，搁爱几个人耕？2个人耕。哦，安尼若一粒差不多苹果遐尼大，应该毋是苹果，梨啊遐尼大吼，对无？啊，油啊吼，我捌看过迄个遐大拍的迄个葡萄啊，伫图片啊吼，啊，迄毋知人安怎翕的吼。下流，其他的咱有看到啥物？即2个他妈伊看到是上帝予伊的荣耀的情景，未来要予你的情景。啊，你若无信心，你就妄想，哦，敢若妄想。啊，你若有信心，你就成做什么？一个应允。第二，咱来看讲，看到上帝的荣耀。上帝甲约书亚讲，甲因讲啥？恁就爱上去。恁来去，要赏赐互恁，哦，所以我已经应允恁，恁会通伫遮来得胜，哦，我甲恁三个同在，恁免惊啦。所以信心的一个根基，毋是看我的勇气，毋是看我的意志偌坚定，是我靠上帝的气力，上帝的应允，我才会通伫遮来得到。因为上帝是互袂话变做话，互无变做有的上帝。互欠缺变成做满足富裕的上帝，所以咱看人靠车、靠马、靠兵，总是咱倚靠是万军的耶和华上帝嘛。代表安怎对歌利亚伫遐甲唱声？你倚靠这个枪、这个戟、这个武器，我倚靠是万军的耶和华上帝，对无？看迄一个细汉屁啊，囡仔屁，啊，恁以色列中间是拢无人啊呀，你甲我当做狗呀，哦，啊，搁举关仔出来啊，啊是要讲狗呀，哦，所以足无欢喜的哦，总是代表讲我靠上帝，一粒细粒光骨的石卵啊，石头啊，下头甲耳倒落，伊我靠上帝吼。你有看到啥物？看到上帝荣耀的同在，不管偌大的困难，讲爱倒就爱倒，偌坚固，讲爱倒就爱倒。所以家里伫摩西面头前安慰百姓，讲较紧的啦，咱就紧来去，上来，然后得到迄个所在，咱有气力，咱会当。所以即2个无相关，一个是讲卖。毋通去，稳的，稳啥？稳死，另外一个稳赢的啦，对无？2个稳无相关哦，所以你看你对对一个角度，你的信心是看伫对一个角度。最后咱看伊讲，伊看见上帝的荣耀的面，用真实的心，用一个敬畏的心，用一个信靠上帝。谦卑无怨妒，所以这是旧的 PowerPoint 啦吼。我新的是写啥物？真实的心是啥物？就是用心灵、用真实伫遮来敬拜，用信靠上帝完全掌权。上帝完全咧掌权哦，毋是魔鬼咧掌权。顺服就得到福气，顺服就怎样？蒙福。家己边讲顺服就蒙福，顺服就得到福气啦，上去伫遐来得到，啊，搁爱勇敢壮大吼，勇敢壮大，你的心就是爱勇敢，爱壮大。所以各位顶落来邀请我的时阵，我就好叹下无啦。哦，勇敢。壮大，这是耶和华上帝对约书亚所讲的吼。勇敢壮大，无得惊，无得论。为什么？
我甲你同在啦，我陪伴你，我甲你伫地吼。这是超越，爱个人讲超越着咱的年龄，用信心的眼界来决定你未来的世界，决定你未来的境界。所以，咱要经历上帝荣耀的同在，对心灵真实伫遮来敬拜，信靠上帝要掌权，毋是你祈祷犯祈祷，过来咧烦恼，做你继续烦恼。所以有当时咱就是安尼哦，祈祷了啊，搁烦恼，烦恼就安怎，搁祈祷，拢一直伫遐咧循环啦，所以免惊，无得论，信心是互咱正到咧未看见的，所以神是所望的，实在是未看见的啥物标准，也是讲证据啦。所以得提醒咱所以咱服侍主无分年龄啦，所以咱毋通阁讲啥，哎呀，牧师我老啊啦。食老阁加一句啥？无路用，迄恁讲的吼。我拢讲恁拢做路用的，对无？咱马嘛有一步，踢对无？总是你也看恁人生的经历遐济，拢有人诚做这年轻的人的一个榜样嘛，一个模样嘛，所以莫。尽量莫阁牧师听着讲啊，牧师我老啊啦，老花啊，我会讲毋是老花啊，老花啊叫做老阁兼血本，你知无？年长者、年长者是有经验、有人生的做这的真好的，要帮助咱哦。所以相信上帝quỹ力，相信上帝应允哦。你心中的理想梦想就会通伫遮来实现。咱做伙来读来，信心会当伫凡事看见上帝的同在啊！信心就会当凡事毋是一件事、两件事啊。你每一件事拢有看见上帝同在吼。所以有信心无信心就会报歹消息。遮的人。拢留伫底，拢伫旷野20岁以上的剩对两个人，剩约书亚甲迦勒，剩的20岁以上的拢是死伫旷野。甲你的边仔讲，你拢是20岁以下的。阿妹嘛，无你要死伫旷野遐，卖嘛对无？咱要正到伫应允的所在，好无好？所以无信心报歹消息的袂通入去的。所以将迄个负面的对咱的喙伫遐刷开。上帝互咱是传播啥？所以咱圣诞节咧传啥？传福音嘛。咱平常时爱传啥？传福音嘛。传福音报好消息的人，因的脚也是安怎？足水的咧，水甲安怎？水甲正到伫应允的所在啦。兄弟姊妹，做伙来，信心为咱的凡事看见上帝同。咱搁一遍咧宣告咧，我一定看见上帝同在，毋通看见遐困难所以。咱学习迦勒甲约书亚，因用信心的眼界来看见上帝应允，毋是遐另外10个领袖，无可能，无容易。个咧，无相信，莫甲迄个无爱、无放伫咱的性命，咱来有。咱的信心是充满上帝同在，有上帝荣耀，有上帝荣耀的未来，上帝荣耀的面来，互咱拄着，操练咱对上帝信心，经历上帝同在。愿主赐予咱，互咱伫新的一年，咱做伙伫遮来经历，三甲来祈祷。
阿爸爸上帝，你应允阮有荣耀的未来，你应允阮有你荣耀的同在，你应允阮会通见到你荣耀的面。主啊，帮助阮，有人赦免阮小信的人，阮常常用无属上帝的言语思想。伫阮的生活中间，一直在宣告，无可能，无法度，无简单。所以主啊，愿要亲像约书亚甲迦勒，咱紧来紧去，来得到上帝应允，上帝水的产业。愿上帝祝福互阮每一个人，伫新的一年。阮同心用信心进入到你荣耀的同在，你荣耀的应允，荣耀的赏赐，祈祷恳求靠耶稣的圣名，阿门。